今个我班给我呀零费检查，面包车到楼顶上擂台顶上有交几回付。好呀，我也试试开不成，试试开不成。就离医院检查了，医院检查完马上就给我打电话要修车，我算算我试试修不了。这东西和人一样，确实是年龄大呀。能行吗？我也不懂这个。不懂这个，我爸伢不想买。啊？伢不想买。不想买。啊。伢还想买这呀？伢说这个不够。这个不够。啊，你能给伢填不？能行，我给伢填上3万。哦，填上3万就顶着你买个。试试不行，面包车试试不行。能行？你讲生活费车能行吗？那是。就是讲生活费。能行，我觉得能行，款款打打。加把费油好高是吗？哎呀，那他有没合适我？但是你要出国油好高，其他没有一点出国油好高，啥都好转啊，不要紧。啊，我就敢买了。姑妈能行吗？好转哈，好转我就买，好转我就还学加钱。半天你看。不看他，大不了不叫他掏钱。不要看见，这太小。把来这样，你不要管，你拖车吧，是俺我花钱学生啊，你也不要花钱，你也不要再挑啊。来，走，来哥走，俺我花钱学，你不要管啊。买了就了了。这不学姐，这太小。爸不要这你开越舒服。啊，咱说地方了，咱不这地方人家停车又不要钱，你不要你能向外试验。要不你往下给，不上两，我就喜欢。看价钱。这不买了，他愿意少钱就行。啊，我他跟人家一步到位，日子没有些问题。好的。咱买车叫我有过的，啊，对不对？啊，这边少钱？马上介绍还有48路6万多，算了吧，越走越高。3万加把个啥不对？加把啥不对？你该喝我。要来，买了。买一决定，钱都掏啊，钱都掏，钱不够有我了。走，都买了呀，走，开着会都买了。开着会。哎呀，你看这我给买抢这车子啊？抢这车子。抢这车看买了。看这车就买呀？就买了。啊。哦，不行啊。不行，没有意思，咱修姐就没有意思。这回买车，我爸早就打。上回计划3万块钱哪买？越凑越凑啊！越凑越多，越啥不对？我哪能行？你能？你面包车又给你聊了，这回已经是第3回了，是吧？第3回了。哎，反正会光就咱俩修都好几回了。不买不行，实事子不买不行。原来你得开越野车回啊，姑妈，你3人开越野车回。哎，新车马上我回去才保养，都会先开过去。现在咋开面包车呀？能买他就不开走了是吗？还快的嘛，这一买我也一买。啊，你买就了。买就了了，就是。我给他把人家搓挑过，要不。啊。咱把人家搓的勤是吧？啊。啊，咱妈想看一下。我妈娘不给捡喝的，我也不给捡喝的。俺给咱妈拍照。你跟我妈学下空调特别亮，我妈是要求亮，空调亮。跟我妈学空调亮，然后车搓着打，搓着舒服。搓着舒服。车买了，车买回来了。小姐。啊？你是怎么给家办合同？我给家办这个合同。哎。我给家办合同，我问你看你买了早，你早买早享受吗？你要是7、8万买新车，它就是7、8万车，我就是看着车品质。你要是5、6万买一旧的，它就是20几万，就是20万左右个档次嘛。也是说可以。说你知道我说啥意思吗？他把他知道。然后我问你就想好，你看你要哪一种的，你花的这钱你就享受的。然后人家然后我都跟他说，人家高兴的旁边趴那趴着笑呢。然后走到我大家又后悔了，又啥不得买，你知道吗？买车好呀，钱也要掏，钱要掏。钱也都记，钱也我把我爸啥不得买的，你叫他买，我掏钱。爸爸真幸福哦，儿子也要掏钱，爸爸的爸爸也要掏钱。这个财源掏，这个儿媳妇掏。受不了他，不然每次修车光这才1个月，天天打电话是车坏了。今年进4回二手车市场，没有看看，今回非买不起。今天我都说，我说由不了你，你今天再不买，以后我就不管了。
然后就不行。来报牙呀，报牙啊！说意思前2万，才让小孩。哎，不行，这虽然是还有点讨来钱，不是我的事。放不了假，这钱放不了假。这年头确实没这呀。没这打的，还管打的吗？这个下回有汤吗？啊，就买个大的。这块其实还想要，你知道吗？但是他们消费观念老是。那是油好高，就是要是捡来我来，我叫回来，我把你钱干嘛就是快给我的2个嘛。有的时候就直接调价当价了啊，需要当价，当不了价，付现金不全要当价，全不见他们，包括30片啊，